大家好，我是阿文。今天又是暴雨的一天，现在在果园里面，也是过来干干而已。有一片果园呢，已经被淹了1个月了。那一片果园今年颗粒无收，然后这一片果园呢还好一点，但是也没有什么果啊。给你们来干一下吧。现在呢，零零星星的开了一点洼了。这是第2逼洼啊，第1逼洼呢也是开了一点点，但是没有什么用。第1逼洼的果实已经有这么大了，但是没有什么用的。很多网友都说我这一点点果园呢，一年要投资那么多，都不太相信。我的果园呢是分为4片果园，每一片果园呢有200棵树，有200棵果树，所以说投资大不大呢？只有我自己知道啊。网友说什么我也无所谓。这是第1逼果，第1逼果基本上是没有什么果的，零零散散的有那么一点。果园呢并不是很大，像这样的果树，一年好的话呢，可以挂个30多斤、40斤，像这样的果树，挂个30斤呢是没有问题的。但是有什么办法呢？今年的天气太异常了，没有办法了。好了，去钓鱼吧。这种天气就适合钓鱼，想多了也没用。像这一个果树，现在都不该挖了，第1逼挖也不该，第2逼挖也不该。难搞啊，真的难搞啊！走吧，回家钓鱼去，没用。哎呦，这个稻田好漂亮哦！雨也停了，希望它明天不要下雨了。喂嘛嘞，拜上啊？我不钓了，我回去了。射点鱼，出来吃。这个太小了，还是放到鱼塘里面去。太小了，希望它不要死掉吧。把这些小鱼呢也放进去，太小了。都是小黄蜂鱼，小细鱼。这个鱼死，被勾嘴巴的死掉了。我这个小鱼塘里面也没鱼，这平时钓得到小鱼呢，就把它放进去。看回家烧菜吃，本来想把这2个鱼数了，但是太少了就不数它了。蹲了大半天了，啥也没搞到。今天晚上呢没鱼吃，咱们就搞个酥肉炒白菜吧。
猪肉切一下。白菜切一下。放入白菜，放点盐，一点点老抽，放点蚝油。这个白菜啊，随便炒一下就可以了。好，搞一点点珍珠。好了，好了，吃饭了。今天没钓到鱼啊，搞了猪肉炒白菜。刚打的实心球。来，祝大家呢天天开心。好。哎，天天下雨，天天下雨，怎么弄呢？一点办法都没有啊。
看天气预报，接下来的10天半个月都没有一天出太阳了，难搞了，今年了，不限天热。这个颠塞呢，没办法的，也不只是我一个人，是全民呢，都受灾了，一点办法都没有。所以管他是归了还是算了，该吃吃该喝喝，吃完饭呢，继续去钓鱼。白天钓不到，我们就晚上去。我就不信，他没有钓到的时候。有时候烦恼也是没有用的，改变不了事实，既然已经如此了，就何必去想那么多呢？该怎样过还是怎样过，只要颠不搭下来就没事。就算是颠搭下来了，还有个子高的顶着。好了，那阿文呢，慢慢吃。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喜欢阿文视频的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的耐心观看，咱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